我一场林地两场大田，年收入在50000左右。我喜欢在农村生活，我享受这样的生活，没有了城市的喧嚣与浮躁，你可以尽情地享受那份安静。更何况在干活累的时候，我还可以用歌声来调节一下自己的心情。清风吹过草原，入我的手，拂过你的脸，看这世界有多灿烂。清风吹过山峦，各半有。大家好，这就是平时生活中的我。我还有一个名字叫陈潇，你们刚才听到的歌，无论词曲都是我自己写的。我没有学过音乐，也不会任何乐器，但是每次我在生活中，每当有一所触动的时候，我的心里都会冒出来一些不一样的旋律，所以我就把它们记录下来。现在完整的歌曲已经有几十首了，我希望我将来的女朋友可以欣赏我的音乐。我的生活特别规律，每天早晨7点起床，晚上7点要出门跑步，每天下午2到3点钟是我喝茶看书的时间。我最喜欢看的是历史方面的书，我觉得历史会给人很多启迪。我平时碰到一些美丽的景色时候，我也会有感而发的写几首小诗。苍穹湛蓝雁飞天，几缕红云自在闲，孤身栖于荒草间，余晖未尽月当前。我喜欢像陶渊明一样的生活在这个世界上，我羡慕他采菊东篱下的那份悠然。我希望有一天，我的女朋友也可以和我一样享受这样自由自在的田园生活。